我是去年的时候搬到新家的，在搬到新家之前呢，我就是只来过这个1、2次，当时也没有感觉到，因为这个房子整体的这个噪声情况，就主要噪声源在这个高架桥，另外一个就是这个重型卡车，因为毕竟这边合肥大建设嘛，所以说旁边也有那个搅拌站，所以说这个大型车辆比较多一点，一些这个卡车它在晚上的时候，会那个非常大的震动啊，它那个低频噪声非常大，搞得人就是心里面很慌，就是说睡觉都睡不眠，第二天呢就会影响到，就是感觉整个人就很烦躁，你知道吗？睡不好。滨水湾小区啊，离这个包河大道啊比较近，就是平均只有100多米吧，所以是比较大的。肯定希望这个房子就是能够宜居一点，所以说就在网上就是寻找了这个蓝迪微波。技术含量我觉得要比其他厂家应该更靠谱一些，所以说我们在客厅装了一扇玻璃，在卧室装了一个玻璃。那么总体上就是说，我父母在这个看电视的时候啊，就是和之前比较的时候，他每次坐到这个沙发上面的时候，感觉就是，比较愉快。因为之前的话有噪声的话，有时候你看那个声音放小的话就很嘈杂。另外一个就是就是现在有这个装了玻璃以后呢，就感觉就是很安静，然后他们很开心，你知道吧？就是很愉悦，你知道吗？然后那个我媳妇呢，就是说，经常晚上睡不好。之前的话就是噪声比较大，现在就是很安静。她每次跟我说的，就是看到我说这个玻璃的时候，她就非常高兴，你知道。就说我今年做了一件非常大的重要的事情，包括我现在家里面那个阳光房有30-40平，考虑后期把它都换掉。朋友到这边来的话，我会给他们展示一下，他们会很深切的体会到这个房间没有开窗和开窗的情况下这种差距的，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